北电高考成绩终于出炉，张子枫第三，小欢喜是什么神仙剧组？紧张的高考结束之后，每一个人最关注的应该就是高考的成绩，还有分数线。随着高考成绩的公布，参加艺考的这些一门成绩也都被公布了出来，这样的成绩已经是非常优秀了。除了他以外的几位艺考艺人成绩似乎都还不错，不过他的努力也有了好的结果，他也确实考上了北电，虽然不是第一名，但第三名的成绩已经是非常优秀的了。看过这一次艺考的成绩之后，不少网友纷纷表示，这一次最大的赢家其实就是小欢喜。这部剧大火，剧中的演员也都火了，而这部剧的剧情就是教育有很大关系。而在一次的艺考中，刘佳一和周琦都是取得了优异的成绩，看来这个剧组的演员们又一次要在大学里相见了。不得不说，这真是一个神仙剧组。本来张子枫在娱乐圈的事业就发展得很好，这下他又有了这样优异的成绩，估计以后他的事业应该会更上一层楼了。